史上最早的回合制网游，那些年陪伴过我们的游戏《石器时代》。对于许多70后、80后来说，《石器时代》是他们心中最好的回合制网游。石器首创了 Q 版2D 画风加宠物组队的战斗基本框架，在那个年代，抓一只极品宠物能换一套海景房呢。每一次冒险或新电原厂，桥头天后迷失大陆，未完的旅途，未知的事物，恐惧更清楚，有所抱负，或骑上老虎，不能却步，没有退路，在一片荒芜，杀出血路，就像猎物，与危险为伍。是没前人的召唤，雷霆终结是伙伴，背负爷爷的期盼，我定会不乱。即使面对太破落，不畏惧眼前巨兽，士气长矛带上盔，誓死奋斗。大炼女神的羁绊，并且水晶的破烂，风之抒情的流浪，不是鸟的召唤，它能让梦出南海，只是让一片苦难，漆黑向世界，大胆宣战。埋藏了千年的封印在等，解不开的谜底，有谁在问？为家乡的荣耀聪明一本，未完成的使命，现在等你完成。是没前人的召唤，旅途中结是伙伴，背负爷爷的期盼，我定会不乱。即使人类太堕落，不畏惧眼前巨兽，士气长矛带上盔，誓死奋斗。大地人手的羁绊，毕竟水晶的破烂，风之抒情的流浪，不是鸟的召唤，它让人龙去南海，只是让一点苦难，揭开向世界，大胆宣战。埋藏了千年的封印在等，解不开的谜底，有谁在问？为家乡的荣耀聪明一本，未完成的使命，现在等你完成。